气动钉枪基本操作流程。钉枪是木作中不可或缺的一项工具，以下会介绍4种常用气动钉枪。马钉枪、文钉枪、直钉枪、ST 钢钉专用钉枪又称大炮。首先介绍木工最常见的直钉枪。气动钉枪较无安全措施，按压扳机就会击发，需非常小心。按压下方锁定杆，然后向后滑动弹匣和即可安装排钉。直钉枪所使用的钉子为 F 系列，后方竖直表示排钉长度。整盒排钉有5000支，一排约100支钉子。此为 F30 排钉。F45 排钉。选择钉枪长度依照加工物件厚度做决定。示范材料为2片6分木芯板，厚度约36公厘，使用 F30 最为适当。使用 F45就会过长，造成出钉现象发生。安装排钉。接上风管前，确认空压机已经开机。示范操作直钉枪。接着介绍文钉枪。操作方式与直钉枪相同，差别在于钉子较为细小，打入后较无痕迹。常用于实木线板材料表面。以钉枪长度为编号，常用规格有610、618、620。排钉上有箭头指示方向，安装时箭头朝前。示范操作文钉枪。直钉与文钉孔洞有明显差别。马钉枪又称么型钉枪，适用于沙发软装固定，4公厘以下夹板固定。使用型号为 J 系列 ，J1006 表示宽度10公厘，深度6公厘。常用尺寸有 J1006、J1008、J1010、J1012。示范使用么型钉枪。
ST 钢钉专用钉枪又称大炮，重量大小与前三者大上好几倍，可打入水泥墙或是细型钢，属于非常危险的工具。使用型号为 ST32，ST 就是钢钉的意思，后方数值表示长度。装潢类型较常使用 ST64、ST50，长度刚好将脚材固定在水泥墙面。要先确认空压机压力足够，避免打入时钉头外露。确认位置后扣下扳机，辅助手与钉枪保持距离。以上为钉枪操作流程。